Hello FG 影音美人教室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 Joe。今天要教大家的是呢，如何使用穿发棒。噔噔噔，这支就是我们的穿发棒。穿发棒呢，它主要功能就是让我们在马尾上面做一些简单的小变化，所以我把它拿来当这次的主题。今天的工具有一支穿发棒、2条橡皮筋。第一个呢，我要教大家如何绑出一个可爱的公主头。我们先将我们的头发分成2部分，然后呢，将发尾集中之后，把它放松，不要拉得太紧，这样头发会比较自然。然后拿出我们的橡皮筋，绑出一个简单的公主头。然后注意哦，不需要太紧，不需要绑得太上去。再来使用我们的穿发棒，往橡皮筋的上方直接穿过去，然后发尾套进框框里面，然后直接把我们的发尾拉下来，然后拉往下，还可以在我们的连接处插一支发簪，这样就很有公主头的味道咯。再来呢，如果说我们上班的时候可以绑这种简单的公主头，但是晚上我们要出去了，我现在教大家如何把这个公主头变成一个晚宴的发型。接下来呢，我要在我们斜侧方绑出一个包包的感觉，一样使用橡皮筋，在这边绑一个松松的马尾，然后拿我们的穿发棒呢穿过去头发，好，再将我们的发尾往上套住之后，再往下拉。往下拉的时候呢，我们不要就是整个把它往下压，我们要有包包的感觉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把剩下的发尾呢是往外这个方向绕出去，在这边弄一个包包的感觉。然后再来就是让这个包包立起来，转过来，拿我们的发夹夹上去。OK， 这样我们一个包就完成了。我们简单绕2圈之后呢，我们就用简单的发饰，然后呢夹在包包的上缘处，这样简简单单就完成我们今天的穿发棒教学哦。我们不要小看小小的穿发棒哦，它可以带给我们的马尾很多新奇的变化哦。